一段难以割舍的家乡情，一段对父亲无限思念，总能让人想起父亲苍老的背影和花白的头发，让人分外动容。下面我们请丽玲老师为我们朗读她的原创作品《那一片故土》。谢谢。这首诗呢，其实在心里一直在写，也一直在改，一直改到昨天还在改，所以我今天必须带稿子上台，就怕忘了一些改的词句。我把这首诗送给我的父亲，也送给父亲的故乡，素有佛宗道源、山水神秀美称的浙江天台。龙龙凤雀不可住，飞腾直欲天台去。这是李白的吟唱，也是我心里封存的记忆。将时间封存，将往事封存，生怕一不小心就惊扰了岁月，惊扰了常年的父亲。那是父亲的故土，年幼时纵情嬉闹的土地，桃源秀平的春晓，南黄古道的秋色。父亲的每一次提起，笑容里充满天真，嘴角总是闪过一丝顽皮。那是父亲的故土，年轻时挥手作别的土地，高山的云雾，琼台的仙谷。父亲的每一次回想，眼神中满是眷恋，话语都不由得变柔变轻。那是父亲的故土，年迈时一直念叨的土地，佛宗道源，山水神秀，石梁飞瀑，华顶归云，总是挂在嘴边，反反复复，念念碎碎，用它斩不断的思绪，改不了的乡音。如今那一片故土啊，再也无法亲耳听父亲提起，再也无法听到他的乡音。那些童工的秀色，那颗国青的髓眉，是否还是那样可人，还是那样的傲然挺立？赤诚的栖霞丹林是否依然火云，十里的铁甲龙是否依然是世外桃源之地？终有一天我会重回，重回那一片故土，那一片父亲曾经生活的土地，寻找记忆中陌生却一直熟悉的桃溪仙山、名园绿水，踩着你曾经的脚印，追着你曾经的往昔，倾听早已融进血脉的乡音，感受早已刻入骨髓的亲情。让我躺下，躺在你曾经的那一片土地，蜷缩在你的怀里，哪怕心疼似绞，哪怕泪落如雨，
竟依偎着如此温暖的你。父亲，你还是我心中最珍贵的那一片土地。